钱枫因为被小一爆料后，经过几天发酵，天天向上与之解约。最新播出的节目中，已全然不见钱枫一点的影子，就连片头都经过了剪辑，钱枫是彻底的从天天向上中消失了。最新一期中，天天兄弟只剩下汪涵、大张伟、王一博。面对这样零落的主持人，节目组临时请来了沈梦辰和金莎助阵，帮着完成了这一期节目的录制。而这期的主题也相当有意思，就是3位主持人聊30年后的自己，每个人都画上了老年妆。那最引人注意的就是王一博了，毕竟他如今年纪还小，即使画上老年妆也是个帅气的小老头，且节目组还特意制作了海报，也是十分有心了。在王一博登场时的海报是这样描述的：2050年，54岁的王一博已连续4年蝉联全宇宙50岁以上最具魅力男人。作为几代人的青春，不仅事业有成，家庭也幸福美满，积极响应国家3胎号召，如今成为了3个孩子的父亲，儿女双全，被誉为最帅岳父。这个憧憬也正好戳中了不少粉丝的心，毕竟谁家粉丝不希望自己家的偶像可以一直在圈内红下去。但是对于节目组的给自己的安排的描述，王一博在之后的采访中并不满意，他觉得3胎有点多，2胎就足够了。且他对于未来也有了足够的规划，他还表示反正得有一个儿子跟我玩，我要培养他摩托车、滑板、滑雪。王一博此言论一出，不少粉丝就争先恐后地表示要给王一博生儿子。但也有不少网友在听到王一博的生儿子论后，称他重男轻女，觉得他凭什么那么肯定地说一定要有个男孩。网友觉得王一博说的不是自己喜欢男孩，不是想要一个男孩，是无论如何都要有一个男孩，这就是典型的重男轻女。且从王一博的话来分析，就是他一定得要有个男孩，且对于这话，不少粉丝还在反驳，网友却觉得他们很可怜。且还有网友觉得王一博轻视女性，因为他觉得滑板、滑雪、摩托车这些都是男生才能做的事情，跟女生不沾边。甚至还有网友开始批王一博没文化，如果以后想有个男孩，那完全可以说是希望有个儿子，而不是反正得有一个男孩，因为这句话一出，就知道是必须要个儿子的意思。但对于这些话，有些网友却并不赞同，觉得王一博的并非是重男轻女、轻视女性，而是他想要有个男孩子陪他玩，想再培养一个小酷盖。毕竟如今还是憧憬几十年后的自己，所以王一博很轻易地说出了自己的愿望。他希望以后可以有个男孩子陪他玩，他喜欢的一切项目，包括他最爱的大摩托。但是如果是女孩子，那么身为父亲的他，肯定是倍加宠爱，一定是各种宠，娇养着长大。而且王一博喜欢女孩，这一点这些年粉丝一直都知道。他参加节目上，如果有小女孩，王一博都会十分宠爱，用很温柔的话跟他们对话，还会牵着手蹲在地上和他们一起玩，温柔地给小女孩整理头发，眼神随着小女孩而动，那些宠爱温暖的眼神是骗不了人的。当时就有不少网友觉得王一博以后一定是个女儿奴，且也有网友觉得这就是王一博的憧憬，他希望以后的自己儿女双全，这也不是错的吧。且对于王一博的话，都是过分解读，咬文嚼字就没意思了。况且他也没说想要生一个必须是男孩，他说的是儿女双全，就希望有个男孩陪他玩，完全就是美好憧憬。怎么就重男轻女了？或许王一博根本就没那个意思，但是作为公众人物，还是得注意自己的措辞，以免引来不必要的麻烦。就是怕王一博知道这件事之后，会不会话更少了，连自己的想法都不表达了。其实之前很多电视台，除了特别大型的晚会有4个或者6个主持人，平时一般的节目和晚会1个或者2个人就完全胜任了。毕竟主持人主要是串场，又不是说脱口秀全部看主持人表演。但是湖南卫视却喜欢大打人海战术，现在跨年和购物等各种晚会，主持人多达10几个。而综艺节目也早就开启了多人说群口相声主持的模式，比如快乐大本营主持人从不太对称的3个人，后来李湘退出，谢娜、李维嘉、杜海涛加入达到5个人，最近丁程鑫加入多达6个人。
虽然人多确实热闹，适合这种闹腾玩游戏的娱乐节目烘托气氛，但说实话，谢娜的主持风格和能力一直备受争议。杜海涛无心10年如一日当背景墙凑数，也是很多人吐槽嫌弃的。感觉湖南卫视的节目主持人不是因为节目需要配置，而是为了捧红更多的艺人硬塞进去的。而汪涵主导的另一档周末常规综艺节目《天天向上》更是夸张，最多的时候达到7个人，清一色的男人，虽然不像女的叽叽喳喳，但也是七嘴八舌，看节目觉得太吵，都在抢话，让嘉宾都没存在感了。但是今年了，天天向上的主持人因为他们的私生活和各种原因不断减少，汪涵一直是不可或缺的核心，田园欧弟、俞灏明等走了，钱枫一直陪在他身边，后来王一博、大张伟、高天鹤来了，结果现在高天鹤、钱枫都出局，只剩3人了。在钱枫被举报涉嫌私生活问题之后，虽然现在案情还没最终定论，但因为负面影响太大，湖南卫视和他本人都不得不选择终止合作。很多人都关注没了钱枫，只剩3人的天天向上会怎样。事实也变相说明，天天向上真的不需要那么多主持人，钱枫10年如一日的积累，原来只是可有可无的打酱油角色。因为最新一期的节目没有用之前钱枫参与录制储备好的那一期中医节目，而是直接赶紧录制制作了新的一期节目播出，可以说动作相当快。不知道没有启用剪辑钱枫出局的版本，是处于给钱枫最后一些体面，还是变相说明钱枫对于这个节目根本不重要。在新一期节目中，汪涵、大张伟、王一博3人变老，轻松撑起这档节目，有汪涵坐镇，王一博的人气。大张伟补充，3人主持效果很好，完全没影响天天向上的效果和收视，少了一个站了10几年主持人，居然毫无违和，观众完全没有不习惯和想念。这也从另一个侧面说明，钱枫在天天向上真的一直是打酱油可有可无的角色，当初不知道怎么从演员变成了这档节目主持人。但这些年的主持中，钱枫既没有汪涵的底蕴，也没欧弟和大张伟的敏捷反应，只是站在汪涵身边凑人数，负责吃吃喝喝，偶尔扮丑被吐槽调侃。昔日的帅气小生，现在彻底转型为负责搞怪的油腻大叔。所以没有了钱枫打酱油，这档节目反而看起来没有那么油腻，而没有一点不适和冷清。确实，从专业主持的角度看，钱枫即使看似在节目中主持了10多年，但是从底蕴、口才、应变、谈吐、气息方面，离一个专业主持人的标准还远，更谈不上优秀。